长林世子沉稳内敛，忠义风骨。陛下越是爱着我，长林府越不可辜负。长林世子削平津，性格飞扬。你知道大哥不是亲生的，你就不听话了。大哥永远是大哥。朝代更迭，心机角力。离皇权越近的地方，越是什么事情都有可能发生。快去救平津。早在我嫁给他的那一天起，我就知道我的夫君是个什么样的人。琅琊榜之风起长林。